冰头卢尊者是世间的一位福田僧，发悲心常住人间受供，大众要发自心求解脱的诚心，不疑不昧，有信心清净来供养。供佛在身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看到一桌供养冰头卢尊者，因为冰头卢尊者是末法第一福田，受佛陀的主事住世，供养的功德不可思议。以这样的功德力，凡有善愿皆可满愿。众生呢要供养圣者呢，几乎就没有机会了。所以佛陀当年呢，因为这样的缘故，所以呢，请呢冰头卢尊者呢常住世间，做末法人的一个供养的大福田。所以呢，当年呢，就我们的历代祖师就相传呢，千生必有一罗汉，也就是说呢，只要我们做共生法会呢，超过1000位法师的时候，将当然这个冰陀卢尊者就会现前来应供。那当然呢，是不是一定要1000呢？其实代表的就是很多位法师的意思啦，不是说一定要满1000个才可以，而是说，能够有那么大型的活动，那么多法师参与，那代表的佛法兴盛，也代表了居士们有这份供养心，尊者自然就现前来应供。想要去除心中的妄想、执着的烦恼，就是要能舍。一句好话、一个微笑、举手之劳，都是布施。从小地方开始做起，养成习惯，将来也能够大施大舍，都能舍得干干净净，烦恼也就没有了，清净光明的心就能够现前。十方新闻归文许建议，屏东采访报道。